大家好，我是动物园冷园长。最近窗台上来了一只特别霸道的斑鸠，它每天都来吃东西，但如果有其他的同类也想来吃一点，它就不愿意了，立马开启进攻模式，把人家赶走。趁着今天天气不错，把来福的小鸟笼搬到了窗台边，让它直接晒晒太阳，再让来福站到我手上吃个早午饭。有很多朋友都问来福是不是手养鸟，其实我真的不清楚，因为来福回来的时候已经这么大了，只是我们每天都会花很多时间在一起玩。这是刚刚买的油菜叶子，给来福也吃一点，但他好像不太感兴趣。趁着有太阳，给我们来福做一个小小的菜叶子太阳伞，趁他打伞的功夫给他拍了几张照片，还挺可爱的吧。剩下的时间让来福自由活动一下，让他自己梳理一下羽毛，晒晒太阳，放松一下。但是有一些他挠不到的地方，老规矩还是我来帮他。小鸟的下巴、脸脸、脖子这些地方挠起来是非常舒服的，但他们自己不太能够得到，所以我在帮他们挠痒的时候，如果很舒服，他就会变得更信任我，这样上手的几率就增加了。在书上看到，小鸟每天放风互动的时间最起码要半个小时以上，但我们陪伴来福的时间却大大多于半个小时，所以这应该也是它很快就能亲人的原因之一。只要我们在家的时间避开做饭的时候，来福就是放养，任由它在不同的地方玩耍，有时候会站在我的手上都不愿意下去，所以我看书或者玩手机的时候，就让它坐在我的身上，或者把它拿在手里搓搓小鸟头，万事不用愁。到它吃晚饭的时间，再放它回笼子里，让它自己吃饭，独处一会儿。有时候晚上也会抽时间陪它玩。总之，能够陪伴小鸟的时间当然是越多越好。很多笼养鸟也经过时间的考验之后，和主人变得很亲密。好啦，来福要休息啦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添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